另电工机械110学年度第一次模拟考第34题，长绕组接线方式。第34题题目：有一台2级直流电机，磁力线由左往右方向，把图放大来看，画出磁场方向。根据安培定则，大拇指代表磁场方向，4个手指头代表电流方向。这时候我们可以比出电流方向，方向往下，把电流方向标示上去，再标出绕组1、2、3、4号的电流方向，跟直流电源 DC 正端电流方向跟负端电流方向。再回头来看34题的选项 A、B、C、D， 这时候我会发现正电的电流只能接到1号跟4号，所以 C 跟 D 就不用考虑了。最后根据电流方向可以接成选项 B 的答案，所以第34题答案为 B。 如果这一题的题目改成磁力线由右往左，那么我也可以比出电流方向，那么这个时候答案就变成 D 选项了。